第十四题，若有 0.5 摩尔的 XO2 含有7公克的 X， 请利用附表找出 X 是何种物质。我们看到 0.5 摩尔的 XO2 有7公克的 X， 那么就表示1摩尔的 XO2 会有14公克的 X， 而我们的分子式是 XO2， 表示1摩尔的 XO2 就会有1摩尔的 X， 而1摩尔的质量就是其原子量或分子量，所以我们就发现我们这个 X 的分子量原子量呢应该是14。那么从附表当中我们看出来，我们的氮 N 它的原子量是14，所以我们的 X 应该是氮 N。 所以第十题问我们说，请利用附表找出 X 是何种物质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B N。